一命二运三风水，风水好坏和你大有关系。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小酱汁命理讲堂。今天小酱汁主要给大家讲讲10种短命手，有钱无命享。虽说人固有一死，只是早晚的问题，但谁都希望自己能活得长久一点。从古至今，有多少的王侯将相都在寻求长生不老之术，又有多少的百姓寻求长寿的偏方。其实阎王要你3更死，不会留你到5更，所以人生享受当下便足矣。那么从手相来看，哪些人属于短命之人呢？哪些人又属于长寿之人呢？今天小酱汁就和大家说说。短命手相。生命线短。在手相学中，如果一个人的生命线比较短的话，说明寿命也比较短，因为生命线与寿命息息相关，生命线越长，也就意味着寿命越长。如果生命线比较短的话，说明很难长寿。手纹杂乱。如果一个人的手纹比较杂乱，而且有很多细纹，这种手相也非常不好。手纹杂乱的人心思沉重，容易胡思乱想，心态不好，经常会出现焦虑、烦躁和杞人忧天的情况。而心态与寿命息息相关，心态不好也就代表着容易生病，将来很难长寿。生命线中断又连接。如果一个人的生命线中断又连接上，这种手相也非常不好。生命线中断代表着在中年阶段可能会遭到一些意外和一些严重的疾病，会给生命和健康造成威胁。生命线比较浅。如果一个人的生命线比较浅，这也是非常不好的征兆。通常来说，生命线浅的人也就代表着身体素质较差，容易遭受疾病的侵袭，即便生命线很长，也依然无法长寿。智慧线向下弯曲。根据手相学的说法，智慧线向下弯曲的人大多精神状态不是很好，情绪起伏不定，容易胡思乱想，患得患失，而且情绪激动，时常会被外界的一些事情所影响。这类人长时间处于悲伤的情绪当中，可能会因为精神类的疾病而导致死亡。生命线呈倒钩状。生命线呈倒钩状的人，平日里常常会出现一些疾病，比如胆结石、肺结核、高血压、糖尿病等等。由于长时间与疾病做抗争，身心俱损，将来很容易早逝，因此在健康保养方面不可掉以轻心。生命线末端有流苏纹。根据相学的说法，若是生命线的末端有流苏纹，这种手相也非常不好。这种类型的人大多身体机能较差，容易受到外界的影响，比如换季的时候常常会感冒发烧，在病毒或者是有大范围流行病的时候也很容易被感染。而且这种类型的人比较偏执，不懂得改变自己的生活作息，所以很难长寿。健康线下垂。如果一个人的健康线下垂碰到了生命线，这种手相也非常不好，说明健康运势不佳，容易短命，甚至还会死于非命。这类人平时一定要谨防各类意外事故的发生，同时也要远离是非和危险的地方。生命线末端有星星。生命线的末端出现了很多星星的记号，这种手相也很不吉利，说明容易被疾病缠身，容易发生意外的概率也比普通人高出许多。比如交通事故、人为伤害、天灾人祸等等，都会影响到他们的生命和健康。生命线有缝隙。如果生命线的中间有缝隙，并且缝隙比较大，这种手相也是非常不好的。生命线有缝隙，也就意味着命运坎坷多磨，将来多灾多难，会遇到很多不如意的事情。长寿手相。手掌很厚实，很饱满。从个人手掌的情况里，也不难看出一个人身体健康的信息，从而得知一个人寿命的长短。一般来说，如果一个人的手掌很瘦小、很薄、很僵硬，又或者整个手掌都没有半点肉，这样的手相不仅预示着一个人的福气很差，财运很差，更说明了一个人的身体健康不好，健康运势不佳。所以这样手相的人多数都是短命之辈。但如果一个人的手相很饱满、很厚实，手相非常的有肉，这样的手掌说明了你很有福气之余，也说明你个人的寿命很长，身体健康。通常来说，生活中的100岁老人手掌还是非常有肉的，可见这样的手相预示着你长寿哦。
2. 手掌丰满红润。手掌丰满红润是十分好的一个手相特征。相对的，有些人的手色则暗淡无光，常常呈现干瘪状。手相丰满红润则是大富大贵之象。即便这种人从一开始的出身并不佳，但大富大贵终究能够通过自己的双手创造得到。相反，手掌干瘪暗淡的人会经历较多的灾难，晚年还会病痛缠身，惶惶不可终日。3. 手指纤细。手指纤细的人是典型的富贵命，尤其是拥有纤细手指的女人，福泽更是深厚。这种类型的人往往不用太过操劳，就能轻易地得到想要的东西。因为天生拥有着这样一双纤细的手，操劳繁重的事物都自然而然地避开了。拥有这种手相的女人是十分旺夫的，若是娶这种女人作为妻子，那么接下来的日子会更加富裕。4. 掌心有痣。痣并不是越多越好，痣也分好坏。若是掌心有痣，则一定是富贵长寿之人。掌心有痣的人，绝大多数都是头脑十分聪颖的人，他们懂得如何能够更好地规划人生，也十分理性的在各种需要选择的十字路口做出准确的判断。这样的人注定拥有富贵长寿的精彩人生。5. 食指与无名指等长。一般的人食指都会是最长的，但只是大部分。有些人的食指与无名指一样长，说明此人天生有福，属于长寿之人，一生福禄寿全，好运不断，靠着自己的天资聪颖，能够获得更好的机会，更成功的事业，更幸福的家庭，他们就是一生好命之人，而且自身的福报深厚，愿意帮助别人，创造了很多的幸福。这种人往往会是个活雷锋。6. 生命线很深很长。生命线本身就与一个人的生命力、身体健康、寿命长短等方面的信息是相关的，所以若问一个人的寿命是长是短，是可以从生命线的纹路中看出来的。如果一个人的生命线相当的虚弱，生命线不仅很短，生命线的纹路还非常的不清晰，这样的生命线直接说明了一个人的生命力不强，抵抗力差。而通常来说，生命线很弱的人，大多数情况下都是一个体弱多病的药罐子。这样的人连自身健康都无法保障，如何可以长命百岁呢？相反，如果一个人的生命线很长，生命线的纹路非常的清晰，生命线粗而深，这样的生命线意味着你的生命力顽强，是一个体格强健、身体健康的人，你很少会被疾病困扰，你的身体健康状况优良，所以这样生命线手相的人相对来说会更加长寿哦。7. 生命线中生出水星线。长寿人的手纹之生命线中生出水星线，手相中最好的生命线是绵长、深厚、红润的，就像一条奔腾的河流，气势磅礴。发源如果是位于大拇指和食指中间，逐渐流向掌底，这样的生命线代表着顽强的生命力，不易患病，能长寿的手相特征。长在生命线旁边水星线的线，又称第二生命线，出自生命线的水星线，一般预示此人身体各脏器运转良好，呼吸和循环都很正常，是健康长寿的体格。此外，运势和事业都顺顺利利，没有坎坷，是典型的长寿的手相，可以长命百岁，一辈子好运。所以如果你有这种手相的话，说明你的运势很好。8. 生命线旁边有支线。在手相图解生命线中，如果生命线的旁边出现了一个支线，这条线就是负生命线了。一听到这儿，大家可能都会联想到，负的只有在正的缺席的情况下才能够派上用场。其实就跟这性质差不多，负生命线就在生命线出现变化，自己遭遇不测的时候，负生命线就担负起保护主人的重任，让他在危险中脱身。这样的人总是会比别人幸运一些，所以只要他们自己不作死，活到长命百岁也是没有问题的。每个人活多久都是有命数的，如果一味着纠结能活多久，反而是种痛苦。人生在世，活一天就要精彩一天，这样也不枉来人间一趟。人与人之间有着很大的命运差异，所谓同人不同命。有一些人生来就含着金钥匙，成长的过程可谓是一帆风顺，要风得风，要雨得雨，无论做什么事儿都会取得成功。但是也有一些人可以说是非常坎坷了，在许多方面都很难有好的发展，即便付出了很多努力，但是收效甚微。
整个人生充满了阴霾与灰暗。今天我们通过手相角度来看，女人苦命的手相有什么特征？一、没有智慧线。智慧线反映出了一个人的智慧以及聪慧程度。如果没有智慧线的话，说明此人是比较平庸的，身上没有什么闪光点，脑子也不是很灵光，说话做事给人一种很模糊的感觉，能力一般，不管做什么事儿都很难取得理想的发展，尤其在工作当中很难拥有一份稳定的工作，所以就导致收入不佳，生活状态较为坎坷，一生碌碌无为。除了自身命格不好之外，其实与他们的性格有很大的关系。因为这种类型的人大多缺乏上进心，喜欢安于现状，所以也就导致注定与富贵无缘。二、掌色暗沉。有福之人的手掌颜色大多是红润有光泽的，而命苦之人的手掌则青筋凸起，掌色暗沉。这种类型的人气色不是很好，身体状态也不太稳定，容易被疾病缠绕，并且在平时生活当中发生意外的概率也非常高。掌色暗沉的人生性胆小多疑，做事不够果断决绝，常常在一些小事上拖延浪费时间，因此会错过很多好的发展机会。再加上自身健康运势不佳，中年时期容易患上一些严重的疾病，会严重影响到以后的生活。这种手相的人一生坎坷多磨，不管怎么努力都很难以过上安逸富贵的生活。三、智慧线有分叉。在手相学当中，如果智慧线有分叉的话，说明也是非常命苦的人。这种类型的人虽然善于理论和思考，但是往往会想得太多，给人一种优柔寡断，做事不够决绝的感觉。此外，这种类型的人自我意识较强，平时固执己见，总是以自我为中心，不懂得顾全大局，也不懂得为他人着想。他们的自私导致在生活当中没有良好的人际关系，当遇到困难的时候也无法得到他人的帮助和支持，凡事都需要靠自己去努力争取。此外，这种类型的人与父母和家人的关系也不是很好，属于感情观比较淡漠的人，所以就导致情感之路异常坎坷，生活状态劳碌奔波，可是即便努力打拼，也始终与富贵无缘。四、智慧线有杂纹。如果一个女人的智慧线上出现了很多杂纹，说明这种人缺乏智慧，考虑事情比较片面，头脑反应迟钝，很多时候会因为考虑不周到而出现差错，尤其在事业方面很难取得好的发展，并且这种类型的女人大多性格执拗，不喜欢将别人的建议听到心里，所以在打拼的过程当中总是会经历很多不好的事情，生活中的方方面面都很坎坷艰难，可以说是非常命苦的征兆了。五、有漏财纹。如果手相中有漏财纹的话，说明财富运势是非常差的。这种类型的女人本身赚钱能力并不差，但是在生活当中总是会有很多不必要的开销，也会因为听信他人或者是缺乏主见而导致财富流失，在金钱方面会有很大的亏损。有漏财纹的女人守财能力是比较弱的，花钱大手大脚，不懂得节制，没有理财观念，所以即便家大业大，到了他们手中也会逐渐衰败。六、手掌僵硬。如果一个女人的手掌非常僵硬，并且给人的感觉削薄无肉，这也是漏财的征兆。这种类型的女人本身生活比较的苦楚，成长过程中会经历很多苦难，身边无人给予帮助支持，凡事只能自己一个人面对。这种手相的女人一生操劳，生活波折坎坷，尤其是婚姻关系方面，与丈夫的感情淡薄，无法从婚姻当中感受到幸福，婚姻出现问题的概率是非常高的。七、感情线短。如果一个女人的感情线很短，没有超过中指的下方位置，这种手相的女人婚姻运势极差，在追求真爱的过程当中可以说是坎坷不断。虽然对待感情的态度很用心，也很舍得付出，但是识人不清，总是遇人不淑，不仅因此会让自己的生活变得很坎坷，同时也会损失很多珍贵的东西。
感情线较短的女人在面对感情问题的时候一定要保持理性，千万不要感情用事。尤其在开始一段恋情之前，要考虑清楚两个人是否合适，不要被对方的甜言蜜语所诱惑。8. 生命线断裂。如果一个女人的生命线出现了断裂的情况，说明健康情况是非常不理想的。这种类型的女人命格较弱，很容易出现一些严重的疾病，给她们的身体健康以及生命造成严重的威胁。另外，生命线断裂的女人本身心态不是很好，平时容易患得患失，缺乏安全感，尤其在遇到一些小困难的时候，常常会产生抱怨的情绪，整个人的状态是比较消极低迷的。这种不良的情绪也会给他们的健康造成影响。9. 断掌。对于女人来说，断掌也是非常不吉利的手相。这种类型的女人自身命格较差，在发展过程当中会遇到很多的坎坷与磨难，并且她们在婚后也会给丈夫的发展带来克制。即使两个人感情深厚，也会影响到丈夫的各方面发展，尤其在事业方面很难取得好的成就。10. 手指缝隙大。如果一个女人的手指比手掌长，并且手指中间的缝隙比较大，这种类型的女人大多是比较命苦的。手掌有缝隙是典型的漏财之兆，在发展的过程当中，总是会因为钱财的事情烦心，即便通过努力得到了一些收获，也会因为各种各样的原因导致财富流失。另外，手指长过手掌，说明生活是比较艰苦的，属于典型的劳苦命。家人无法给予帮助和支持，凡事都要亲力亲为。虽然付出了很多努力，但是生活依然穷困不堪，很难有起色。另外，从健康角度来看，这种手相的女人大多身体情况比较虚弱，尤其到了中年时期，很有可能会患上一些严重的疾病，比如脑梗、心梗等等。这些突发性的疾病往往没有任何的征兆，会给他们的生命造成严重威胁。11. 事业线较长。事业线较长的女人大多很有事业心，在工作当中非常拼命，为了能够取得良好的发展，经常没日没夜的工作打拼，很少有时间休息。不过，这种类型的女人虽然工作能力强大，但是情商很低，在为人处事方面不懂得讲究方式，很容易得罪人，时常被领导视为眼中钉，尤其对于女性领导，很有可能被对方处处施加阻碍，让他们在发展过程当中很是艰难。事业线长的女人虽然在事业上会取得一定的成就，但是家庭生活却是非常不顺的。由于忙于工作，对家人疏于照顾，与子女之间的关系较为紧张，无法从孩子身上得到回报，并且随着年纪的增长，孩子越来越叛逆，对他们更是不尊重。这种类型的女人家庭生活是非常不幸福的，与丈夫的感情也很淡薄，可能会出现第三者插足的情况。12. 婚姻线有开叉。对于女人来说，如果手线中婚姻线有较多的开叉，说明在感情方面发展非常的不顺。俗话说，婚姻是女人的第二次投胎，婚姻不幸福，也就意味着生活将会变得坎坷艰难。这种类型的女人对待感情的要求很高，如果丈夫有做的一点不对的地方，就会无限放大对方身上的缺点，他们很少会从自己身上找原因，遇到问题也总是把责任推到别人身上，从来意识不到自己身上的问题。这种类型的女人婚姻运势极差，一生磕磕绊绊，很难从婚姻当中感受到幸福。另外，他们对家人是很舍得付出的，但是所有的付出却得不到家人的理解。以上这些信息都是从手相中得到的，但也并不完全代表你一定会穷一辈子苦一辈子，还需要结合你自身的其他命理情况以及个人努力来看。如果一个人没有以上这些，太认真，反而贪图享受，好逸恶劳，即使命再好也是穷苦命。相反，若有以上特征，也有一颗甘于吃苦的心，假以时日，生活定会有很大的改观。大家都知道，人的手相是由3根主线、生命线、智慧线、婚姻线组成的。不过有一部分人是智慧线和婚姻线重叠形成一条线，
横在手掌中间，叫做断掌纹，也就是别人都是3条线，你的手掌却是2条线，这就是一个比较特别的纹线。对于断掌纹，从来都是不缺乏传说，自古坊间就传说男人断掌值千金，女人断掌值1文，意思男人一旦断掌就会飞黄腾达，女人则会1文不值。也有民间首相认为断掌则代表着一个人的心性狠毒，做事容易失去底线。但到底事实如何，下面大佬就根据手相的特点给大家进行一个仔细的分析。一、生有断掌纹的人命运如何？一、断掌纹的优点。拥有断掌纹的人因为婚姻线和智慧线重叠在一起，所以具备智慧和感性的双重性情，一般比较睿智聪明，判断力强，能力强，比较重感情，爱恨分明，做事果断，利于事业发展。对朋友亲情敢爱敢恨，大多是付出比较多，不计回报型的性格，会得到亲朋好友的信任，贵人较多，有恒心和耐性，具备敢打硬仗的性格，所以往往能够成就大事。如果手掌很厚重，很宣很软，那是更好。很多有名企业家、官员、业界名人具备这种手相的人比较多。二、断掌纹的缺点。断掌纹的人同时比较极端、固执、较劲儿，容易出错。如果2只手都有断掌纹，表示这个人过于刚正不阿，得理不让人，不达目的绝不罢手。但是记住，过刚易折，过刚易断。很多人因为这个容易惹上大的麻烦和灾难，比如引起官司、口舌、牢狱。假如手相干枯、露骨、无肉，再有断掌纹，非常容易遇见以上情况。假如你的手相是单手断掌纹，那么你可能有偏执的性格。当你恨一个人的时间，会对人非常反感，甚至就不能够看见这人，非常容易和人发生矛盾，一生官非较多。当你爱上一个人或者是一个事儿的时间，哪怕是自己的错，你也不好改变自己，甚至容易过激。三、断掌纹的爱情。断掌纹是个敢爱敢恨的性格，爱的时候也会全心投入，他会尽一切办法使爱人快乐幸福，甚至一生一世。但要是不幸失去他的欢心，便恨得相当强烈，非使对方感到极度难堪不可。断掌纹者高负自用，暴躁，也容易感到灰心。由于这种人的性情特别，所以跟这种人谈恋爱的时候一定要相当小心。这种人性格多疑，对人大多不信任，所以断掌纹的朋友婚姻观比较极端。男的还好点，因为他大多偏向于事业。如果是女的，你就要选择好对象了，因为这样的女人大多数感情很重的人，她们对待感情较真，追求完美，激动的时间极端暴躁，很难自控，一旦失去感情信任，那是非常可怕的结果。四、断掌纹的事业。断掌纹的男人性情中耿，工作能力很强，责任心极强，不管怎样的困难和事情都自个儿独自去处理，不喜欢别人来插手和干预他的思想判断。如果因为自己个人的能力有限，非要把一些不大重要的工作交给别人去做，也老是牵肠挂肚，非亲自去干他一下。就凭这样对待工作的敬业精神，他做事成功率是非常高的。二、这3种断掌纹大多比较命苦。一、断掌纹距离手指不及手掌的1/3长，断掌纹出现的位置一般腋下不腋上。如果断掌纹距离中指的长度不及手掌长度的1/3的话，那么有这种手相的人一般个性粗暴，性情急躁且固执，容易惹是生非，严重的时候甚至会惹上官非。二、断掌纹出现织纹。断掌纹上的织纹一般分为向上和向下2种情况。断掌纹的织纹向上伸出的人心态比较固执，在与人交往时比较容易招惹口舌是非。织纹向下伸出的人虽然性格不是十分固执，但在婚姻生活中的争执坎坷比较多。不过这种手相的人在事业上能有一番不错的成就。三、断掌纹上方出现柱断纹。手上的断掌纹出现在手掌1/3的部位，并且在断掌纹的上方还有一条理财纹的人，多半智慧超群，能够白手起家。左手拥有这种手相的人比较适合文职或安稳的工作，而右手有这种纹路的人则比较适合武职或者较奔波的工作。三、断掌有真假之分，这5种情况是假断掌，
其实断掌也有真假之分，有的掌纹和断掌纹很相似，但仔细观察就会发现，智慧线和感情线并没有真正的合在一起，还是能够发现是2条线的这种，而这种掌纹就是假断掌，一般会出现以下5种形式呈现。一、智慧线型假断掌。当断掌纹的一端突出了智慧线的尾巴时，就会形成智慧线假型断掌。这类女人人胆子非常大，敢于冒险，具有强烈的创新意识，不管在学业上还是职场中，均能够取得特别好的成绩。她们做事心思细腻，心机比较重，考虑问题相当全面，还会制定详细的规划。同时，这类女人还相当的具有浪漫细胞，拥有一双善于发现美的眼睛，感情运势也相当旺盛，会谈很多场恋爱，即便结婚之后，可能依然会和其他女性保持暧昧关系。她们往往都不会成为平庸之人，很有可能会成为成功的政治家或者是商人。总之，能够在自身所处的领域内创造出强大的好成绩。不过，他们到了晚年的时候，身体状况也可能会比较糟糕，要注重保养。2、感情线型假断掌。有断掌纹并出现平行向上感情线的手相，被称为是感情线型假断掌。这类女人特别倔强，一旦决定了某些事情，任何人都无法动摇其心智。她们个性要强，不管是在学业还是在事业上，都不会允许自己落于人后，会制定远大的理想和目标，在前行的路上甘愿付出卓越的努力。不过她们心眼儿特别小，常常会为了一些不起眼的小事斤斤计较，特别记仇。对于那些伤害过自己的人，永远做不到宽宏大量，早晚会找机会报复。这类女性性情让人琢磨不透，情绪变化很大，身边也没有什么要好的朋友，还是挺孤独的。不过她们在艺术方面的造诣还是相当强悍的，往往能够成为比较厉害的艺术家。3、感智分叉假断掌。感情线和智慧线都有尾巴凸出来的手相，就属于感智分叉型假断掌。这类女人智商特别高，不管做什么事情都会提前想好各种对策。她们办事效率很高，善于寻求适合自己学习或是工作方法，往往能够取得特别好的学习成绩或是业绩表现。她们心灵手巧，多才多艺，会做很多手工活，还特别顾家。尤其结婚之后，家里面的各种家务活，包括洗衣做饭之类的，肯定会被她们全部承包。这类女人适应新环境能力相当强悍，善于打理人际交往关系，人脉资源很广。不过到了老年的时候，她们可能会出现精神方面的疾病，千万不能够大意，要及时诊断和治疗。4、2条生感假断掌。感情线2条形成2条断掌纹平行发展，并且有2条生命线，这样的假断掌就叫做2条生感假断掌。这类女人具有旺盛的生命力，在学习和工作中能够投入满满的活力和激情。她们非常聪明，做事专注而认真，精神高度集中，往往能够在所处领域取得特别好的成绩。不过她们对待感情就表现得相当淡漠，即使身边有很多追求者，她们都会态度冷漠地全部拒绝掉。这类女人一生之中恋爱经验相当匮乏，甚至有可能终身不婚不育。到了晚年的时候，又有可能会显得有些孤独和寂寞，身边压根儿就没有家人陪伴。5、悉尼线。悉尼线属于假断掌的特殊表现，准确的定义是，智慧线必须延长到手侧最边缘及小鱼际的赤白肉际处，仅仅是相差几毫米，不能够达到尺侧边缘，也不能叫做悉尼线。有悉尼线时，感情线可以同时存在。悉尼线之所以名为悉尼，是因为1970年前后，有研究者在澳大利亚悉尼发现的一种特异的掌距纹。据他们报道，在先天风疹、白血病和先天愚型患者中，呈悉尼线掌纹者较多，而许多发育迟缓、学习不好、行为有些异常的孩子中，悉尼线也时常可见。肝癌、血液病、牛皮癣的患者手上常见到的悉尼线，一部分悉尼线是后天形成的。有悉尼线的人，其性格特征心理不平衡、固执、暴躁。若悉尼线上有岛形样纹，临床意义更大。有典型悉尼线的人，多是发育不良、智力低下，并且面部呈痴呆状，耳朵畸形，耳朵位置低，眼裂狭小，前额滴血，绝大部分伴有先天性的心脏病。这是先天性悉尼线的意义。
后天性的心离线逐渐形成并典型，多是肿瘤体质的表现，如肝癌、血癌的。你手上有断掌纹吗？相信通过大佬今天的介绍，大家对于一些特殊的掌纹也有了一定的了解。建议有断掌纹的人在遇事时少冲动，多些思考，走一步看三步，这样对于断掌的不好影响才会有所改善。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愿你时时心清静，日日是吉祥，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